最近很多新人宝宝问我开播需要准备哪些设备，然后这一期呢就是教新人宝宝我们开播之前到底需要准备哪些东西，大家根据自己的条件去选择。首先呢，第一个我们开播必备的就是2个手机，一个手机直播，然后呢另外一个手机放背景的音乐。那这个直播的手机呢，需要说它的效果高清一些，那尽量如果说你们能够使用苹果手机的话，建议你们用苹果手机，然后不行的话安卓手机也可以。然后这个手机放歌的这个手机，它就真的没有太多的要求，你只要说能够有酷狗音乐或者 QQ 音乐这些东西能够放音乐就 OK 了，这是第一个手机。第二个是支架，第二个是这个支架，这个看得清楚吗？它是放在桌面款的，然后它有一个圆圈的补光灯，然后这也是放手机的。我觉得它的实用性是比较大的，因为我们直播的时候面对是需要有补光灯的嘛，它又带有支架又带有补光灯，你们可以去买一个这样子的。然后这2个东西是必备的，然后还有一些是可选的。然后接下来是灯光，给你们看一下啊。然后第3个就是我们直播间的补光灯，刚刚这个支架带补光灯的这个我说了，然后我会在左边和右边各加上一个这个美颜的这个排灯，然后我觉得它太亮了，所以我取了一个这个灯泡，我取了一个，现在只有3个，然后反正旁边是这个样子的。你们根据自己的情况，如果说直播间灯光不够的话，你们可以去买一个这个双排的排灯，去那个某宝上去收就可以了，这个也不贵。然后关于灯光，我就一次性的给你们说完，这些都是可选项啊，你们根据自己的情况，就比如说我的电脑下方还会放一个这种灯，这个条灯它是能够让我的脸会更立体一些。比如说这个是没有的，我没有放，然后呢我放了之后就是这个样子的，它虽然说区别不是特别大，但是呢会更加的完美一些。然后还有就是，如果说你的房间面积比较大，然后整体呢就是不太亮的，光线不太好的情况下，你需要整个房间去补光，就需要在左边和右边放一个这种补光灯，但是我这种是球形补光灯，这种灯比较贵，你们要是买的话，我建议你们可以买那种厢式的，这种比较便宜，一个的话也才几十块钱，2个的话就是100多块钱，买这种就可以了。然后再就是我后面会有几个灯给你们看一下，后面我的发丝会有一个这种发丝灯，这个叫聚光灯，就是你们会看到有些就是主播他的脑袋后面亮亮的，头发丝看到很明显，就是这个灯。然后呢还有一个就是这个氛围灯，这个根据你的情况去选择，这就是灯光，基本上就这些，必要的就是美颜灯，然后再就是大面积的这个补光灯。最后呢就是你们问的最多的声卡，声卡分为手机声卡还有电脑声卡。那我自己平时用的是电脑声卡，这种的话就是手机声卡。如果说你们是新人宝宝，刚刚开始直播的话，你们想要直播效果好一点，你们可以去买一个手机声卡，就是这种样式的，这种是一套，它会比较便宜一些，几百块钱。但是呢，我不建议你们买太便宜的，太便宜的真的它的音质效果会很差，可能就是说话的声音会很尖压、很刺耳，那还不如不用声卡了。那如果说电脑声卡的话，它又投资比较大，电脑声卡它还需要一台电脑，因为它需要在电脑里面安装。手机声卡是比较适合新人宝宝去使用的。如果说你后期你播起来了，你正常强了，那我建议你们可以更新换代，可以使用电脑声卡，因为电脑声卡的话，它的特效音会更多，可以随心所欲的去换。那我使用的特效音软件大概就是有小红花呀、小铃铛啊这些，我用的比较多的，然后你们可以随心所欲的去更换啊。还有就是电脑声卡它的配置，你可以配一些比较好的一些麦克风，它的音质也会更好一些。那我用的电脑声卡是这一种。像电脑声卡的话，它就有一个好处是它直接连接电脑就好了。你看这是原因，它是比较简单，我直接按这是掌声、亲嘴声、笑声，然后呢这个是点关注一些特效音，它还有一个什么呢？它有一个闪避的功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在讲话的时候，它自动这个音乐就关掉了，就下去了。然后当我们不讲话的时候，为了缓解尴尬，然后音乐会自动的就是升起来。然后但是它的缺点是什么？你们也可以看到它的特效音会特别少。最后总结一下，就是大家根据自己的情况，新人的话我是不建议你们买太多的设备的，就是简单的2个手机，一个手机支架加上补光灯，然后呢 OK 了，只要画面看上去是清晰的，不模糊就 OK 了。直播的话基本上就这些，然后还有背景怎么样去布置，下一期我再出一个视频，包括我们直播上镜的服装该怎么样去选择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啦，拜拜。